我问你，你要请教什么？他也很好奇，说你那个生日照片背后藏进人到底是谁？哦，那个是我老公帮忙拍的啊，对啊，他当然是有穿衣服，可是在家里他如果老公没有穿衣服，这个也不违法吧？我想说，这个民众党都可以每天开记者会啊，我为什么不能够在家里每天小型的记者会？可以啊，欢迎啊，每天都来，不要没有下雨的时候，欢迎每天都来，我每天在前面开个小型的记者会，因为他们现在我说你们都可以开了，为什么我不能够每天在家里开个小型的记者会？欢迎每天都来。刚开始的，因为他们的事情很多的时候，他们都觉得说啊，就是怕我受伤害这样子。我说，看起来那前几天那个样子，真的不太像陈佩琪的，大家都知道了，对的，不太像陈佩琪的个性这样子，对。